巴西灵媒朱瑟里诺在不久前曾预测过台湾7月将会有地震、洪灾、高温热浪与大风暴爆发。大家好，第三只眼睛带你看世界，我是宁静。超强台风凯米7月25日凌晨登陆台湾。根据台湾政府统计，截至25日下午已造成至少6死，超过350伤。目前看来呢，这的确与巴西灵媒朱瑟里诺关于台湾有大风暴这一预测相符。截至24日下午15时，台风凯米中心附近最大风力可达17级。据台湾电力公司统计，截至25日下午4点，全台累计超过70万户停电。25日单日，台湾南部山区单日累计雨量破1000毫米。由于凯米台风带来惊人雨势，中南部传出多起严重积淹水的灾情。台中市和平区山区24日因豪雨导致土石流，南投县信义乡东埔村土石流淹没道路，连外便桥被掏空。25日雨势造成高雄、屏东、云林县斗南镇积淹水，嘉义县八掌溪暴涨1滴。高雄市政府下午发布新闻稿指出，高雄山区日累积雨量已逾1300毫米，超越莫拉克台风等级。全市119条区域排水系统跟25座滞洪池都全满，加上沿海地区受天文大潮影响，导致高雄多处出现明显积淹水灾情，市府全面动员救援积淹水灾情。综合媒体报道，预计凯米将于25日傍晚前后在福建秀屿到连江一带沿海登陆，属台风级或强台风级，风力12至14级，以后穿过福建深入内陆。据报，江西是台风凯米的下一个目标，台风环流中心将于26日下午由江西上饶、鹰潭到抚州一带进入，27日早上从九江移出江西，将在江西境内停留约15小时。湖北预计25日晚至28日大部分地区有大雨，武汉等8个城市的部分地区暴雨，局地大暴雨。26日夜间至27日为降雨最强时段，重点区域为鄂东。另外26日至27日阵风达7到9级。河南开封预计近日将是连雨天。自25日18时起，开封市所有企业、建筑工地、涉水项目等全部停业，同时转移人员和设备，堆叠沙袋挡水。看来新一波洪水又将给中国多地带来巨大影响。据台媒 New Talk 新闻24日报道，从6月初开始，中国大陆洪灾持续不断，河南和四川等地已出现严重灾情，多人遇难失联。近日大雨北上，连新疆、内蒙古等地也陷入淹水灾情。目前加上强台风凯米的到来，中国洪灾将又进一步加剧。真的揪心哈！台湾没有无预警泄洪一说，都有如此生命财产损失。如果中国大陆的老百姓还不知道中共会无预警泄洪，这样的台风会带来多大损失都很难预估了。真希望住在各大坝中下游地区的中国同胞能听到海外的真相节目，提前做好撤离的准备，能够躲过中共制造的人祸。给大家聊完强台风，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一个报道。近期呢，浙江温州一女子在父亲去世后摆2桌答谢亲友，被罚款5000元人民币，其父骨灰还一度被扣留。此事曝光后，引发舆论的炮轰，没钱了明抢，死了还要被拿来当人质。综合路媒报道，7月11日晚，陈女士的父亲去世，12日下午3点多，一家人将逝者送去殡仪馆火化。之后，她为感谢亲人的帮助，在隔壁酒店摆酒2桌。陈女士原定7月14日早上6点半去殡仪馆领骨灰，这时呢，当地村官却通知她，骨灰需要被扣押3个小时，9点半以后才能够领取。陈女士表示，当自己去领取押金时呢，告知被罚款5000元人民币。就陈女士被罚款5000元有何法律依据，钱又交给了谁？这些问题呢，当地街道办和殡仪馆回应称，遗体送往殡仪馆后不能摆席，如果未送殡仪馆，可以摆不超过5桌宴席。
并称呢，对于此项规定无法律依据，上级部门规定。对于中共国的政府出台什么临时政策呢，我都不觉得奇怪，只是觉得做中共国人好悲哀。我们做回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中华儿女不好吗？为什么要给霸占中国的最大境外势力的马列共产做奴隶呢？7月22日下午，乐清市民政局办公室一工作人员对顶端新闻称，5000元不是罚款，是丧事减半的保证金，不是属于政策，而是属于村规民约。乐清市殡仪馆一工作人员则表示，殡仪馆是服务单位，上级有要求就根据上级要求处理。押金5000元最初是交给乡镇，钱去哪儿了，殡仪馆真不知道。此事曝光后呢，引发了大陆网民的一顿炮轰，网友纷纷留言说，太搞笑了，乐清当官的当天还说是上级领导的指示要求，网络上事情闹大了就变成了村约民规，这锅甩的从出生到死亡没有哪个环节不收割人的，没钱可贪了，往老百姓身上搜刮捞钱啊，还能干嘛？现在直接明抢，死了都要被拿来当人质，想钱穷疯了吧，太过分了，没人权，活人死人都没有。还有人说，老爷子做梦也没想到化成灰都有人不愿放过他，这不更好吗？连墓地都省了，清明节就直接到那里去扫墓就可以了。甚至有的说呀，请问在哪里举报？我看见很多官员家里死人都办酒席。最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个报道。深圳媒体日前报道，当地仅用33分钟用直升机送肺源给一位73岁患者老杨做移植肺的消息，引发舆论哗然，网友纷纷质疑受体特权背景及肺器官来源。官方称，深圳直升机送肺器官移植合理合法，受体是普通退休老人。网友纷指不信可怕，专家指整个中共器官移植产业背后水很深。深圳特区报7月16日曾报道，7月14日上午，深圳市人民医院为一位73岁老人老杨进行肺器官移植，首次通过直升机运送肺脏，从广州到深圳，整个过程仅耗时33分钟。由此引发网友纷纷追问，谁的肺？老杨是谁？大陆网友纷纷留言质疑老杨是特权人物，有的说，我点了个外卖，半天都没送到，别人点了新鲜的肺，33分钟就送到了。还有的说，73岁，一般家庭或是中等家庭都是拉回家等了，只有有权有钱的家庭能做这个手术，并在效率上做到极致。甚至有网友直接质问深圳市卫健委，对于直升飞机运送肺给老杨这种无缝衔接的流程，是正常流程还是特事特办，自掏腰包还是公款报销等。随着网络关注度升高，7月22日，大陆顶端新闻报道，深圳市卫健委一位相关负责人针对网友质疑回复称，他本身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走了 OPO 系统，什么都合格的，是合理合法的器官移植。据中共卫健委2019年规定，所谓 OPO 系统呢，是由人体器官移植外科医师、神经内外科医师、重症医学科医师及护士等组成的人体器官获取组织。据知情人士披露，所谓的 OPO 系统呢，是中共因为活摘器官被国际社会谴责，为了洗白器官移植产业，在2010年成立了这个组织。7月22日晚间，深圳新闻网发布消息称，2名移植患者均为普通退休工人，分别是73岁的杨某某和64岁的殷某某。报道同时称，本次器官来源系通过中国人体器官分配与共享计算机系统自动匹配，直升机空中转运系为了大幅缩短冷却血时间等等。但此回应呢，并没有平息质疑之声。网友质疑器官来源，就问你一句，你信不信？关键这器官从哪儿来的？普通人想匹配上可能要几年，可怕，想想都可怕。我真的很想问哈，不是像老妖高占祥这种级别的，一个普通退休工人恐怕连直升机的油钱都掏不起吧，还换肺，还直升机转送。如果还有不相信中共有活摘器官这件事儿的，我们就直接摘中共体制内的人自己的描述。2022年12月11日，
中共全国政协副秘书长朱永新在悼念高占祥的文章讲，这些年来，高占祥一直在顽强地与病魔做斗争，身上的脏器换了好多，他戏称许多零件都不是自己的了。我们就借此问大家几个问题：一个人身上的脏器换了好多，许多零件都不是自己的了，为什么每次他都能配型成功？为什么每次都有恰好能跟他配型成功的人死亡？如果不是专门为他而亡，我不知道还有什么其他的解释。有网民提到2023年，当时24岁的中国地质大学研究生龙星宇因为交不起1000元的治疗费，回校自行康复后被确认为脑死亡，其家人捐出了其心脏、眼角膜和肝肾的报道。网民质疑龙星宇被宣布脑死亡非常可疑。近日，网络上流传着关于武汉同济医院医生李占飞通过判定患者脑死亡，从而非法摘取器官的消息，更是引发网友热议。这个事件源于今年6月，一名女士拍摄视频指控医生李占飞在未进行任何测试的情况下宣布其儿子脑死亡，并撤掉呼吸机，导致其死亡。这位母亲在影片中怒斥李占飞，质疑医院的做法，并拒绝捐献孩子的器官，但却遭到李占飞的粗暴对待，并让他滚蛋。这位母亲还指控医院在心电图和殡仪馆资料等方面造假，试图掩盖事实。武汉同济医院一直因涉及器官移植问题而备受争议。早在多年前，该院已被海外追查机构列入黑名单。一位亲历者向海外媒体透露，很多病患是被医院套路了，通过数据库配型成功后，医院很可能从一开始就是为了让你捐献器官，从头到尾的各种设计，包括入院的处理到高昂的费用，经过一段时间比较长的无效治疗，通过累加医疗费让家属感到压力，之后他又再抛出捐献器官让你免除医疗费，是一个循循善诱的过程，是一个很成熟的套路。而人为制造脑死亡然后逼捐，能识破医院这种谋财害命把戏的中国网友其实并不在少数。在刚刚过去的5月，儿童大器官移植中心在上海挂牌成立时，就有许多网民向家长们喊话，暑假就要开始了，请大家多多看好自己的孩子，慎防黑色产业。我们在这里也再次提醒学生和家长，拒绝校园体检，拒绝献血，拒绝器官捐献，拒绝基因检测，更要警惕脑死亡骗局。我们呢也一直在给大家说，中共呢它就是撒旦，它只有一个用处，就是在神拣选人的时候，作为最后试炼人在这乱世之中还能不能真心信神的工具。有人觉得神不慈悲，为什么要让人经历那么多苦难？其实这些苦难皆是人自己造成的。人质疑神，不信神，远离神，亵渎神，甚至迫害神的信徒，这都是人要还的。今天共产党就好像神给人的试卷一样，人选择对了呢，就跟着神走；选择错了，选了共产党，那就跟着撒旦走，直到最后被淘汰销毁。如果共产党没了，就说明神已经拣选完毕，试卷都撤走了，还考什么试呢？所以中共再一天，有的人就多了一天的机会得救，这难道还不是神最大的慈悲吗？希望更多人能在这最后的拣选中做出理智的选择，远离邪恶的中共，退出中共的一切组织，才能拥有美好的未来。好，今天的节目呢就给大家聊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